卦派是以八卦阴阳五行为理论根据理气的风水术流派，属理气派。测风水无需到理场，爻卦便知阴阳宅周围环境，哪地方有煞气，藏风聚气。不到现场，可测出已造定的具体阴阳宅周围环境的具体吉凶、煞气方向来源。它又派生出许多小的流派，像八宅派、纳甲派、三元派等等。八宅派也叫八卦游年法，以汉代最为盛行，代表作是《黄帝宅经》，以八卦配八宅，强调宅命配合。按照男女的区别，将人的年命和阳宅分成东西两组，叫东四宅、西四宅，主张东西两宅不能相混。东四宅命人适宜住东四宅，西四宅命人适宜住西四宅。八宅派在唐代被杨公否定，宋代以后又有人将其重新包装上市，得以重新流传。以福位、生气、五鬼、延年、六煞、祸害、天医、绝命确定吉凶。福位、生气、延年、天医为吉，五鬼、六煞、祸害、绝命为凶。纳甲派也叫静阴静阳水法，乾纳甲，坤纳乙，艮纳丙，戌纳辛，离纳壬寅午戌，堪纳子癸申辰，震纳庚亥卯未，对纳丁乙酉丑。乾坤离坎为阳，震对艮戌为阴，主张象与水，阴阳不混为吉，认为阴阳相混为凶。该派以宋代的净道和尚为代表。三元派有龙门八法、悬空飞星及悬空大卦三个大的流派，其中悬空飞星派又分为若干个派别，影响比较大的流派有6家，即无常派、滇南派、苏州派、上虞派、相处派、广东派。此外还有李乾虚、温明远、高贯中、戴希伦、赵鲁元、吴师清等，也都自成一家，大小流派不下110家。悬空飞星派出现较迟，清代才有。蒋大珩被称为悬空派的祖师，主张用9宫飞星配合3元9运或2元运气法理气。悬空的悬字是统一的意思，空字就是空间之意。悬空风水大意是指用时间、空间、能量互换方程式，根据阴阳、河图、洛书、先天八卦、后天八卦、五行及1至9星数去勘察阴阳宅风水。悬空风水源远流长，历代大师层出不穷。现在流行于世的沈氏悬空学是其中的一脉。
影响可谓风靡一时。悬空是典型的理气派，但在具体运用上还是强调理气与形式结合，是一种很成熟的学问。悬空风水要点是排龙立穴、飞星布盘和收山出煞。金锁玉关又叫做入阴阳，与奇门遁甲有一定的渊源。清朝末从宫廷传入民间。金锁玉关四个字相当神秘，顾名思义，就是用金锁玉匣收起来的意思，表示此特别珍贵。它的理论源于先天河图，后天洛书，强调先天为体，后天为用，先后天通气，先后天八卦配合来推算阴阳宅的吉凶祸福，达到阴阳不外合络之理，配合不离八卦之法。金锁玉关以简单实用著称于世，在为人断阴阳宅时不用罗盘，只需在阴阳宅四周转上一圈，就可断出该阴阳宅的吉凶祸福，一目了然。金锁玉关本质上也是峦头形式派的一种。除此之外，八卦风水术又有先后天水法、河洛水法、抽爻换象等。奇门风水术是奇门遁甲在阴阳风水上的应用，另外还有气功风水术、心意风水术、法术风水术、江湖风水术等等，不可胜数。风水学历经千年的发展，演变出来的派别也多彩纷呈。早期的风水是没有派别之分的，是以山形水势及配合一些阴阳五行来论吉凶的。随着一理九星等术数的发展，风水学理更加复杂、具体、多样化。特别是自明清以来，不少风水大师纷纷开宗立派，将原有学理加进自己的观点经验，创立新的宗派，以区分原来的宗派，来标新立异、别树一帜。其中不乏有可以借鉴学习的东西。研究风水学术的应该博览全书，通晓各派，才能辨伪存真，更上一层楼。对自己有用的应该加以学习及利用。各派都有自己的精华和长处及侧重点，这就是他们能够在当今风水术盛行下共存发展的原因。